大家好，我是林口长庚医院耳鼻喉部及睡眠医学教授李学仪医师。在台湾，睡不好以及打鼾的病患占很大的比率，这不仅增加大众健康的影响，也提高了我们的医疗给付。而睡眠医学的知识在台湾非常的多元，而且也很混乱，这增加民众就医的不确定性。那身为一个临床医师，我们在医院里面看到都是病患，特别是重症的病患。可是就预防医学的角色，我们是希望说，如果能够有一本书，它能够给予大众我们一些完整的，而且是专业的医学知识，这样能够提供让这些病患能够早期的被诊断，早期的被治疗，这样我们才能够达到全人医疗的角色。这就是我们出这一本书的初心。打鼾是呼吸道的一个部分阻塞，所以是用振动来表现，出现的是一个声音。呼吸中止，它是一个呼吸道的完全阻塞，所以用缺氧跟发炎来表现。那这两个打鼾跟呼吸中止在睡眠中它是会交替出现的。那打鼾以及睡眠呼吸中止对我们身体的影响很大，因为在睡眠的时候，我们身体的各个系统是要做修补的动作，但是睡不好的话，我们就没有办法去做完整的修补。因此，打鼾跟睡眠呼吸中止几乎影响身体的所有的系统，譬如增加我们心血管、脑血管的疾病的机会，让我们的免疫力下降，甚至增加罹患癌症的机会。因此，我们才会讲说，睡不好是百病的根源。这也是我出书的缘由。若是你家人或朋友有这类的睡眠问题，欢迎你来读这一本书。